好久刚刚看到的向阳新传木工坊成立已经12年之久了。早期工坊以漂流木制成多种的工艺品，有生活用品以及家具。随着木工师傅技术的增进，并且结合大学教授们的设计理念，这次创作出具有文化内涵的经典餐盘。木工坊也期盼游客到此游玩的时候，也能够深入了解每件的创作内涵。师傅以专业技术慢慢制作出每件作品，而走进向阳新传木工坊，有许多师傅作品，以各种木材制作的叶子造型盘器，还有木质饰品。这次更结合大学教授的设计理念，创作出具有文化内涵的经典餐盘。黄俊杰老师他非常喜欢这传统的文化，所以他就用在东方传统文化里的双菱形，那因为它可以一直的延伸，所以就象征一个绵延永续的概念，有人意味这个福气绵延啊，好之类。那在这个西方呢，这个图形就是无限的可能，无限永续的概念。然后很特别的就是在我们排湾族，双菱形是百步蛇的象征，又象征着守护。向阳新传木工坊成立已12年之久，早期工坊以漂流木制作成多种工艺品，有生活用品或家具。经过多年的历练，木工师傅手艺精湛，这次将作品完整传达出文化底蕴。它更是考验我木工师傅的技术，它是桃花心木，然后镶嵌胡桃木。你看这整个是没有缝的，然后看来很薄，可是中间又是非常的饱满。然后它的4个角是用斜角榫接，对，它展现了我们从宫东的这些校友，然后传承下来的到木工坊，我们木工师傅他们的技术是非常非常的扎实。向阳新传木工坊中的作品都有许多文化意义存在，执行长也期盼每位游客到木工坊游玩时，也能深入了解每件创作背后的故事，一定能让游客满载而归。这张姐太麻强报道。